你有经过我的同意在这里吗？那你有没有经过我们同意进来？这是你的地吗？我们在。地你的，用工业的，换你破的。别来。无你破我刻出来，不是我来你进门你刻出来。八大森林游乐区内自称园区顾问的男子与地主两人在森林内就吵了起来。顾问脾气看起来不怎么好，但似乎理亏，没两句就被地主呛得说不出话来。法律的规定我哪违法？你看那边了真的是过高屏溪没法律。八大森林游乐园在保安林上营业，却违法砍伐树木。屏东农业处早就已经警告业者，但明显业者不在乎，也不怕罚。这样的行为看在地主眼中，心痛又生气。根据早期地方杂志的报道，蒋经国曾到该片森林视察，当时树木参天，环境优美，原本只是成立森林公园，没想到最后却变成八大森林游乐区。业者占地赚钱，还大肆砍伐保安林，连百年老树都难逃毒手。屏东县政府农业处，然后再来是那一个交旅处，然后再来是建管处。因为保安林连一棵树都不能砍，为什么里面这么多建物啊？然后再来是你盖了建物就算了，现在的状况更复杂是，他们在营业课税金课这些还是跟地主课，可是地主根本没有同意。关心环境的市议员候选人萧和琴也痛批，屏东县政府根本毫无作为，放任业者违法营运施工，多年来毫无改变，根本就是渎职。对于诚心地主来说，他只希望保安林能恢复森林的样子，别让美好的大自然变成一片黄土。